内地连番出招控制楼市炒风，房地产市场正式告别高歌猛进，步入深耕细作阶段。时代中国1233是其中能够行稳致远的内房企业。公司认为国家政策是要引导有序及可持续建设，对房地产市场长远发展有利。公司半年业绩上周新鲜出炉，在政策和疫情双重影响之下，纯利仍能升 6%， 而且项目按时交付，业务和业绩层面都做到平稳发展。时代中国上年首破千亿元人民币下同合同销售，今年定立1110亿元销售目标，上半年已达成41%，半年合同销售按年升近40%，至453亿元，公司全年可售货值共1600亿元，因此有信心能达成全年目标。集团向来重点发展大湾区，尽管调控令楼价有所回落，但区内经济规模加速发展，带动住屋需求强劲。上半年单计广州和佛山销售已进账超过300亿元，占比近70%，可见大湾区购买力不容忽视。地地价高企之下，城市更新项目能帮助发展商降低投地成本，提高毛利率，因此成为一众发展商必争之地。时代中国亦积极发展城市更新业务，主攻广州及佛山一带，上半年分部收入24亿元，占总收入17%。除了为公司扩大收入来源，更推动毛利率跃升至33%。目前公司城市更新项目约160个，潜在总建筑面积逾5300万平方米，潜力优厚。楼市辣椒之一是集中供地，由全年卖地活动改为集中在三段时间内进行，间接提高开发成本。不过时代中国土地拓展渠道多元化，截至今年6月底，总土地储备约2170万平方米，当中50%来自城市更新和产城融合项目，故对公开市场投地的依赖较低。目前总土储蓄已应付其未来3年发展所需，近90%位于广东省，并会逐步拓展长三角、长江中游、成渝等高增长区域。上半年公司一共转化4个城市更新项目，总建筑面积逾70万平方米，其中2个项目已转化为土储。住建部月初曾因应防止城市更新项目大拆大建问题征求意见，但时代中国未有参与老城区改造，而针对城中村拆建比及就地安置等亦符合要求，因此预料不会受到影响。公司过去大半年发行几轮低息美债，平均年利率仅为5至6厘，获多间大型投行踊跃认购，令上半年融资成本回落20%多，且提升企业资金流动。公司今年上半年数度回购股份，总代价逾3000万港元。除支持股价，亦反映现金流充裕。公司更补充指对前景感乐观，不排除未来进一步回购，呢点相信会受小股东欢迎。品牌形象是一间公司的无形资产，亦是最重要的资产。时代中国一向注重文化，追求品味，结合地产和艺术，以生活艺术家形象定位。公司旗下楼盘大多以时尚为主调，更赞助及举办很多大型文艺与体育活动，包括音乐会、歌剧、马拉松比赛、篮球赛等，以强化品牌定位。行业大变革之下，时代中国面临国策，营运策略精准有效，具备可持续发展的深厚实力。